看看新闻网。其实明星娱乐新闻中不可避免的便是对于感情的话题，不过大家是否注意过啊，这一对明星的感情问题到底能挖出多少料，到底能在热门话题榜上持续多久呢？新娱乐在线这就给大家盘算了一下，结果很令人意外，因为感情话题啊可以伴随这对明星啊可谓是长长久久啊。但最近呢，就有明星对这源源不断的感情问题他怒了，发飙了，看看他是谁。明星上头条上版面的理由有很多，其中一个便是私人感情问题，但最近有人因为持续被问感情终于发飙了。我真的不明白，分开也有一段日子，为什么大家还是不肯向前看。近日香港演员胡杏儿在微博上洋洋洒洒写了数行文字，义愤填膺地感叹，请不要再追问我和黄宗泽的问题，我真的不想再看到或者回应任何不实的报道了，也不想记者朋友们不断问我生日是否送上祝福，会否帮衬起餐厅等等的问题。我想说的是，我衷心祝福黄宗泽，无论在事业上、生意上或者爱情路上，都可以美满、幸福、快乐，可以吗？给出如此真挚的祝福，胡杏儿这位前女友也够极品，哦不，是够豁达的。可做到如此豁达也不容易，完全是因为被逼急了。去年七月，胡杏儿与黄宗泽承认分手，两人的新闻成为了当时的热门话题。我得一年半的时间过去了，两人的关系仍旧是甩不开的话题。媒体说黄宗泽要开新店，这被杂志啊有新闻。哎，这个我不回应了。我不回应了。又有港媒爆料，黄宗泽名下的一处房产也疑似转给了胡杏儿当分手费，但胡杏儿坚称是自己曾经用真金白银买下的。一来一回多次被问及，胡杏儿在被逼疯的道路上再次加大马力。之前都有杂志话你分身加分手费，有回应？那个回应过了，我已经，对啊，之前已经回应过了。但是而家仲冇联络。还是朋友啦，对啊，对啊，我觉得都很久了嘛，所以，对，问我的问题就 OK 了。看来当天虽然胡杏儿面带微笑地拒绝了记者的回答，但显然心中是耿耿于怀啊。于是，在两日后，发布了不想再被牵扯黄宗泽的微博，表达自己无奈与不满。一年五个月未完待续。感情话题持续发酵的还有倪妮与冯绍峰，好在他们俩还好着。2012年5月24日，两人在微博中公开恋情，然后走到哪儿都会被问你们俩还好吗。首先宣传电影会被问，这是女朋友今天过来，别装傻，谁的主意啊？你真听问题吗？没有，他那个来看看那个，他一直特别期待这部电影。那不会期待这部电影比你其他所有电影都多吗？然后参加活动也要被问。我也是刚刚赶过来的，一会儿。我不清楚，因为我们俩工作事情都彼此。冯绍峰的回答引起大家一阵猜测，两人分手了，居然不知彼此行踪。那觉得是不是更多的皮肤那么好，是不是爱情湿润？你说是。您看看镜头吧。对，你觉得就是 SK 2和冯绍峰哪个会让你变得更美呢？不好意思，我今天还是后悔实在。两人好着呢，其实两人之间也没分手，也没闹什么特别戏剧性的故事，就平平淡淡的恋爱也能长期的被询问，这是多不容易的坚持。不过这份持久不衰的坚持也有好处，两人长期以来虽然不爱回答感情问题，但也没有对着镜头直接翻脸的时候，于是等到两人新电影上映之时，感情自然也就成为了宣传的重要手段。在这个生日之际，你们有没有什么重大的决策？因为你也老大不小的了，是吧？有决策，一定会告诉大家的。到时候现在有了吗？啊，现在有了吗？等他有的时候，一定会告诉大家。你别耽误我们妮妮啊！我不怕被耽误。不过宣传期一过，妮妮、冯绍峰就开始抱怨起来。之前我们俩接这个电影真的是没想太多，但是后来这宣传的时候就被狂轰乱炸的问我俩私人生活的事情，
我觉得换谁都有点招架不住吧，就是以后会考虑，会慎重一些。殊不知倪妮厌烦感情问题，这也是个话题点呢。一年九个月未完待续。郭富城分手及新恋情这一话题也从今年四月份一直持续到如今，话题生命力也长达八个月。最近他和熊黛林同时出现活动现场，仍旧被问，你和熊黛林形同陌路了吗？这个不回应了，谢谢。王菲李亚鹏离婚后话题就没再停止过，最近某杂志又因为谈及李亚鹏婚姻被他本人痛骂，再次成为话题。除此之外，陈思诚、佟丽娅、汪峰、章子怡都是如此。不过话题生命力最长的莫过于张柏芝与谢霆锋。2011年8月，两人爆出离婚，关于他们离婚原因与会否复合的报道就在各大媒体版面上持续了半年有余。那十年过去了，你就打扰我，我就变成了妈妈，然后结婚了，然后我刚拍那个第二集的时候就是我离婚的时候。没有，刚才的说我离婚了。可就算到了2013年年末，谢霆锋与张柏芝的感情新闻仍旧能吸引一大批人的关注。前两天，谢霆锋与张柏芝带着儿子一起上街的照片流出，疑似有复合的迹象。此消息一出，小伙伴们又开始躁动起来。如此算来，张柏芝、谢霆锋两人名字搁一起的话题，那可是足足持续了两年半呢。谢霆锋、张柏芝离婚话题生命力，两年四个月未完待续。显然，感情问题已经成为了明星需要经营的事业，保质期甚至远远超过艺人们的某个作品。同时，感情话题也是一把双刃剑，为明星们获取关注的同时，也无形中挤压了他们的私人空间。建议已经厌烦了感情话题的明星们，多出点佳作转一下视线。有营养的作品永远是观众喜闻乐见的。新闻在线综合报道。